對於美國聯儲局以買入6至30年嘅長債沽出短債，壓抑長債嘅息率，金管局總裁陳德霖認為措施對美國實體經濟刺激有限。如果美國將嗰個長息嘅息率咧、孳息率壓低咧，咁依個係一定對於美國嘅借貸成本咧係有幫助嘅。但係依個成本嘅降低，是不是可以令到企業是多些信貸，令到多些美國的家庭是會對於消費方面呢是那個信心增強呢？這個我剛才說的是未知之數的，因為美國很多家庭呢它那個負債都還是偏高的，有很多家庭它現在呢是受債務困擾，就算有收入呢它都寧願儲多些錢。他又說本港息口處於一個極低的水平，銀行同業拆息已貼近零的水平，美國聯儲局推出措施相信不會進一步推低本港的息口。陳德霖又補充，受到租金上升和勞工成本增加，香港短期的通脹有上升的壓力。香港的租金呢是有持續上升趨勢，而租金一般呢是隨著樓價有個滯後的一個這樣的關係的，所以租金上調的壓力是存在。第二點，大家看到香港最近勞工市場是挺好的，變成失業率是很低，對於勞工工資方面上升的壓力亦是存在的。他又指，由於外圍市況不明朗，金管局會密切留意，隨時調控監控措施，防止資產泡沫。香港寬頻電視記者伍耀棠報導。